币安最新发布的 MEV 交易机器人，2个小时轻松赚取$1000。什么是 MEV 机器人？简单的说就是矿工可提取价值，利用操纵交易顺序的能力，使他们能够以牺牲网络中其他参与者的利益为代价，从而获取额外的利润。币安 MEV 机器人是利用币安交易所上交易流程中的最大可实现价值来进行获利的自动化机器人。机器人会监控区块链上的交易活动，识别可能产生高收益的交易机会，并利用这些机会来实现利润。通过快速执行交易，并利用 MEV 机器人，可以在市场中获得竞争优势，从而赚取利润。接下来，我将用钱包进行实际操作。首先打开 IM Token 钱包，我这个钱包目前是 1.14 个 ETH， 目前价值$3531。我们再切换到 BNB 网络，里面是没有 BNB 的。这个 BNB 的钱包地址和 ETH 的钱包是一样的。好的，我们先复制一下 MEV 的合约地址，然后点击转账。这里粘贴 MEV 合约地址，我们发送一个 ETH。注意，这里也会显示是合约。目前一个 ETH 价值为$3092。下一步，好了，我们已经发送成功。我们现在把钱包切换到 BNB 网络。现在大约过了20分钟，我们来看一下收益。我们现在收到了 6.79 个 BNB， 目前价值$3670，减去我们刚才发送的一个 ETH， 价值$3092，等于我们这次赚了$578。目前这个 MEV 机器人效率还是非常高的，不过每天只能操作3次，现在就可以把收到的 BNB 充值到交易所，然后再换成 ETH 进行第2次操作。视频中所使用的合约地址、活动的详细说明和流程，我都会放在视频的正下方。感谢观看。